逃不掉的缘分。我的哎，好可爱的女孩，美女，我认识一下吗？幼儿园的，居然不喜欢我的见面礼，可没关系。呸！时间倒流器。哎，认识一下呗。会胖。嘿。啊！太丑。嘿。嗯哼。我叫泥妹。成功了。哎，我叫锤锤，我看上你了。流氓。啊、美女，你有对象吗？关你屁事。其实我观察你很久了。天哪，变态！你知道风扇为什么总是摇头吗？因为他在告诉我，我不能没有你。讨厌。哎。哎。嗯。啊。哎。啊。啊。啊。成功了。考虑买。其实我觉得你人不错，所以缘分不易。年底了，买套房吧，先生，业绩实在完不成了。啥？咱家出生了啊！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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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昔日爱攀比的老同学重逢。嗯。哎哟。哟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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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哟！这不是锤锤同学吗？昔日的校园男神怎么沦落到这副田地呀？哈哈哈哈！唉，毕业到现在一直都没运，不提也罢。活该，都是因为你害我大学打了四年光棍。我觉得你光棍可能是因为其他原因。哼，不管怎样，我现在过得比你好是事实。瞧瞧你这打扮，捡的吧。再看看我这一身，你要一辈子饭也买不起。嗯，哎呀，抱歉抱歉，我赔你身衣服吧。哎，嘿嘿嘿，哎，你刚才说什么？哼，一件衣服而已，知道我现在是什么职位吗？区域经理，管理层，懂吗？上头通知以后，乞丐也要实行企业化管理，你被任命为区域总经理了，好好干。哎，你刚才说啥？啊？瞧见这辆车没？我花10万块买的。你这种交通全靠走的人，是理解不了这种快乐的。车我倒是也有。风车，你拿我寻开心吗？哎呦，这谁的车啊？啊！哎呦，抱歉，不小心追尾了。我的车赔给你。刚才说到哪儿了？不管怎么样，我就是过得比你好。刚才那三人说可以把绿羊借给你。这是。迪拜人，老人家，土豪，哼，喊出我的名字吧，迪拜老土豪。哎，老同学，发现你真是我的吉祥物啊！哎，以后常联系啊。占便宜的方式真是够独特。嗯，你们这些骗子，传单上说3个月就可以练成这样，等我练了3月，什么变化都没有。先生，您确实每天都来，可您每天只是来洗个澡就走了。啊，不管，我女生喜欢有肌肉的男人，我一定要把他追到手，你得帮我。要不您请个私教吧，有私教带着，您一定能练出爆块腹肌。请私教要多少钱啊？我们只有99的、999的和99999的。您看，我要99的。大热天出来发传单，这也叫健身？嗯，当然了，穿玩偶服可以让你大量出汗，燃烧脂肪，发传单还可以锻炼手部肌肉啊。那我要办那个999的。对，就是这样，手臂再用点力。这是什么健身方式啊？哎，这是在锻炼你的肱二头肌。你看你的手臂这样用力推出去，收回来，推出去，收回来，是不是感觉手臂很酸呢？啊，这又是在练哪儿啊？这是在练你的臀部肌肉啊。我把深蹲和擦柜子结合了一下，是不是没有那么无聊了？啊，有没有正常一点的？这您要再加一点钱才行。你看，你要不办那个99999的吧？一秒速成，包你俘获女神芳心。一秒速成，来一套。怎么样，美女，约饭吗？走。哎，换班了，兄弟。对哦。下班了，打卡成功。好运气上头，干啥都强。哎，瞧那新来的转校生，睡了几节课了都。嘿嘿，肯定是个学习差的大混子。大家都回到座位上，老师让我来收作业。完蛋，就多了一个你。怎么不收他的？他肯定没写。
老师说随便抽查几人就行了。人体中含量最多的元素是什么？谁来回答一下？哎，那位睡觉的同学。别闹，氧。答对了，就是氧。这次的物理知识竞赛，我决定派锤锤同学参加。老师，你让这个混子去台上睡觉吧，谁去不比他强啊？那你去。对不起，看这个混子去出丑。让我们恭喜锤锤同学。凭什么你天天睡还比我优秀这么多？你只是仗着运气好爆了。这是什么情况？你怎么把他弄醒了？他一醒来就会疯狂吸收世上的知识，我们好不容易才封印了他的学习之魂。校长，为什么要封印他？他要不是怕打击你们，大学以下的课程他十分钟就能学完。教导主任、食堂大妈、体育老师一起出手。封印！我是仗着有实力。越是努力生活的人越幸运。最近手头有点紧了，找个没人的地方偷个井盖换点钱花。哎呀，天气真好啊。卖拖鞋，卖三双。对呀，偷井盖的毛贼，站住。咋就这么倒霉呢？没人吗？老板，播送来了。来了来了。臭小子，老是坏我好事。今天给你点颜色瞧瞧。王总，好，我找找。不用找到了，我立马给你送去。你谁啊？臭小子，之前干嘛要坏我的事？你说什么？我整天都在努力工作啊。你肯定是故意的，不可能有这么好的运气。没听过越努力越幸运吗？原来我这么倒霉是因为不努力吗？我一定会找到份工作，努力拼搏的。谢谢你提醒我。如果能重来，一定努力学习。真不想写作，也不想学习。要是能立马变成大人就好了。那就成全你。竟然真的变成大人了。不错吧，还当了董事长。你有新的订单。来人呐，干活了。草率了，整个公司竟然就我一个人。说吧，什么活？我的猫不下来了。我堂堂董事长，让我做这么 low 的业务？上次我手机掉粪坑里不也是你掏的吗？看你背后。总算下班了。看来我还蛮富裕的嘛，嘿嘿。老公回来了。迷妹，当年的班花嫁给我了。老婆，我爱你。爸，干嘛？爸，老公回来啦。今天赚了多少钱啊？说出来吓死你，一天赚了50000块。50000？现在的物价50000只够买2个鸡蛋。儿子，来也别喝了，没这条件，还不去做饭。老婆，请。咱家上下6代人，你就挣这么点儿？饿了，离家之主。我不要长大了，我要回去。如你所愿。突然好想学习，学习真快乐。